淨土宗中風。一、真諦，往生之道。一向尊稱，望佛本願，意在眾生，一向尊稱彌陀佛名。二、三不疑雜，不懷疑，不間斷，不夾雜，不雜如佛，不雜如行。三、走如無諍，尊崇本宗，不譏他宗，法門高下，不相爭論，唯守如念佛。四、六不六化，不上體驗而平凡化，不好玄奇而平實化，不求高深而平常化，不純學術而信仰化，不涉艱澀而淺易化，不落繁瑣而普及化。五、恪守傳承，著作講演，必依傳承，絕不妄自，越格發揮，他宗他流，言論若異，敬而不依，堅持本流。六、親近同門，親近同門，切磋法義，若非同門，不親不近，防退失故。